在吃中午饭的时候，看见窗外有那个蜂鸟。大家好，我现在教你们怎么制作蜂鸟的食物。需要的材料是4杯水、1杯白糖、少许可食用红颜料。一边搅拌，直到它的糖分溶解。盛在锅底下的白糖已充分的溶解，我们再给它煮2分钟左右，关火，然后给它加入一些颜料，并且红色的食物，让它这个水充分的变色。早已決心，向着前，放到特製的蜂鳥。